大家好，豆壳。今天呢，咱们来聊一聊 House as a System， 房子作为一个系统，其中呢，新风系统、冷气、供暖、加湿、除湿以及补风系统是如何一起来运作的。大家长久以来的一些误区，以及那些我们一直忽略的健康问题，这些问题呢都很常见，几乎家家都跑不掉。这里边会有很多的信息，会颠覆您之前的一些认知。对于房子来说，比较适宜人类居住的室内温度是20到25度，湿度是30%到50%，二氧化碳浓度是400到1000 ppm， 氡气浓度是低于200 BQ 每立方米，而 VOC 可挥发性有机化合物的总含量0.3到0.5毫克每立方米是可以接受的。室内温度对人体和房子的影响，以及热胀冷缩的物理知识，咱们就不在这里进行赘述了。湿度对于房子的影响主要体现在木制品和霉菌上。房子湿度大，木结构、木地板、木制作就容易膨胀；反之呢，湿度变小就容易收缩。湿度大还容易发霉，滋生霉菌。当空气中含有霉菌，也容易引起一些过敏以及呼吸道疾病。因此，湿度对于房子和人体的健康至关重要。而二氧化碳对身体的影响也很大。室内不通风，二氧化碳浓度过高，就容易引发以下的健康问题，其中包括头晕、头疼、烦躁、呼吸困难、疲倦、心跳加快、血压升高。因此呢，室内就需要有新鲜的空气进行补给。另外一个要讲的就是氡气。氡气是一种天然的放射性气体，它存在于土壤里面，它是致癌的。根据 Health Canada 的调查发现，加拿大7%的房子氡气超标，16%的肺癌死亡患者是由氡气造成的。而氡气进入房子的最主要一个原因就是负压。VOC 可挥发性有机化合物，在中国国内大家只重视甲醛，其实对人体产生健康影响的不仅仅是甲醛。在西方国家，大家比较重视的是 VOC， 就是可挥发性有机化合物。建房子使用的板材、木地板、橱柜、油漆、stain， 以及日常我们用的清洁剂、消毒剂、杀虫剂、除臭剂、洗头膏、沐浴液、发胶，这些产品都存在大量的可挥发性有机化合物，这些都会引起健康问题。房子作为一个系统，就需要解决这些问题。咱们先简单的来看一下，房子里面有哪些设备可以帮助我们解决这些问题。冬天气温下降 ，furnace 就是供暖系统开启，靠燃烧天然气或者柴油产生热量，通过通风管道靠风扇把热量循环到室内各处，实现制热的功能。夏天天气炎热，切换成空调模式，同样是一套风管系统。空调压缩机靠电能进行能量转换，风扇把蒸发气盘管的低温吹到室内，实现降温的功能。在寒带，冬天空气湿度比较低，为了保持室内湿度，加湿器就介入了，靠风扇把湿气透过这个暖通管道输送到各个房间，这是实现加湿的功能。而在热带地区，它这个空气里面湿度比较大， Whole House Dehumidifier 则在夏天运行，来降低室内的湿度，防止发霉。这个是除湿的功能。当我们使用排风扇、油烟机或者烧柴火的壁炉时，大量的气体被排出室外，在没有额外的空气补充的情况下，容易形成负压。于是Make-up Air Unit 就是补气系统就介入了，来保证室内外气压平衡。这个可以有效的避免氡气问题。我们在房子里面居住，消耗氧气需要进行补充，来保证空气中的含氧量。于是新风系统就介入了，它们接在暖通管道上，把室内外的空气进行交换，来达到空气交换的目的。它不但能够有效的减少二氧化碳的浓度，还可以有效减少 VOC 的浓度。这些系统看似很简单，但是却是互
互相制衡。问题比你想象的要复杂，我们需要有一个全面的认识，才能够明白这些系统该如何搭配使用，才能够满足我们的生活需求。在这方面，我发现误导性的文章和视频真的是很多。咱们先来讲一下第一个新风系统常见问题 ：HRV 进风口的位置。在加拿大不少新房子里面，机房装在地下室，新风设备装在机房里面。因为很多设计师不重视机房设计的都很小，这就导致HRV 进风都成了问题。因为一般的机房进气和出气口很多，其中包括 furnace 就是暖炉的2个气口，热水炉的2个气口，如果有地热 boiler 还会有2个气口。这些呢都是靠燃烧产生热量的，排出的废气里面有一氧化碳，因此新风系统的进气就需要跟它们保持好距离，一般要求至少是6尺。但是很多时候，你把这些进气和出气管道排开，就会发现你的机房空间不够用，墙壁上摆不开。前期的建筑设计在这一部分需要特别的注意。另外一方面，厂家新风系统的进气口需要高出地面18寸，在我看来，这个还远远不够，因为你还要考虑这个进气口附近有没有草地，有没有喷淋系统，空气进出是否顺畅。万一喷淋系统启动，这吸进房子里面呢，可就都是水了。一些大房子里面呢，采用2套新风系统，那么就更容易出问题了。在加拿大，一般5000尺以上的大房子都是配备2套新风系统，而在第2套的这个设计上，不少的设计师呢喜欢把新风系统放在房子的正中间，避免跟2楼的其他房间、卫生间抢占窗户的资源。那么问题就来了，放在房子的中间位置，那么这个进气和出气就成了问题。一方面，厂家对进气和出气的管道有一定的长度要求。此外呢，在别的房间墙壁上走也不大可行，因此呢，就只好走屋顶了。走屋顶的问题就更大了。在加拿大，不管是平顶还是斜顶，一般都是采用沥青材料。这个东西受热释放有毒的致癌物，尤其是大夏天，阳光剧烈照射，有毒物质就更容易释放。本来新风的目的是为房间提供新鲜的空气，这么一来，新鲜空气没来，有毒气体就进来了。一般多伦多的超级豪宅都有这个问题。在这里，豆科提醒建筑设计师和业内的同行们，如果您施工的房子涉及到2套新风系统，2楼的您可一定要多留心，机房一定不要设计得太小，尽量设计到靠墙的位置。新风系统算是这些年来比较新的产品。2017年以后，在加拿大的安省建筑规范要求，新房子必须安装新风系统。网上 ERV 和 HRV 的这个文章呢很多，这里面有很多是销售软文，带有一定的风向。不管是 ERV 还是 HRV， 它们都存在各自的问题。咱们呢一起来分析一下。HRV Heat Recovery Ventilator 指的是新风热量回收系统，名字听起来很洋气，其实呢工作原理很简单，那就是靠风机进行室内外空气交换，在交换的过程中，通过一个交换舱，就是 Heat Exchange Core， 里面有很多的小叶片，把通道分开，这个层叠交错，让进出的气体进行热量交换。室外的气体通过这个交换过程进行一定的升温或者降温，最终实现能量回收的过程。其实这张图就可以很好的解释这个新风系统是如何来运作的。举个例子来讲，这边的话是进风从一个叶片里面然后进来，然后呢出风的话是从室内，然后呢第2个叶片它的后面，然后从这儿过去，因为它是每一层的把这个风呢进行一个切换，最后的话来实现一个热量交换的一个目的。那么问题来了，这个交换过程会给我们的房子带来什么问题呢？如果您地处热带，空气中就是室外空气中这个湿度很大，
这种交换就很容易把室外的这个湿度很大的这个气体呢带到房间里面来，从而导致室内的湿度过大。而如果您身处在寒带，冬天室外的空气湿度低，空气干燥，这种气体交换就会把室内大量的湿气给带走。如果您身处加拿大，当室外的温度低到一定的程度，你就会发现，不论加湿器如何努力的工作，室内的湿度总是上不去。这是因为大冬天的，一边是加湿器努力的给空气增加湿度，而另外一方面，新风系统的交换舱冷热相遇，凝结成冷凝水，最后在 HRV 的排水管流出去。这个新风系统呢，在冬天不但起到了新风的作用，还在做除湿的功能。也就是说 ，HRV 在冬天其实是在给加湿器帮倒忙。说到加湿器，我不得不说，大部分可移动式的加湿器都有一定的问题，那就是滤芯发霉。但是呢，很少有人注意。如果您家里有类似的加湿器，建议您检查一下滤芯，如果摸起来湿滑，说明上面长霉了。也就是说，在它加湿的过程中，还会给房子释放霉菌或者细菌。而 Whole House Bypass 的加湿器就不存在这个问题。这是因为这里边的加湿器滤芯是防霉的，但是呢，也需要1年一换，这样才能达到好的加湿效果。HRV 只换气不能保持湿度，毕竟进气和出气两个交换这个管道呢没有交集，你走你的，我进我的，两个是完全隔绝的。而 ERV 看起来就好多了，它的原理呢跟 HRV 差不多，只不过核心的交换舱材质不同。HRV 的交换舱材质呢一般是聚氨酯或者金属的，而 ERV 一般是酯的。在进行热量交换的同时，还可以呢进行湿气交换，因此就起了一个高大上的名字，叫做新风能量交换系统 Energy Recovery Ventilator。 这下看起来这个新风系统就不会给加湿器帮倒忙了吧？在湿度保持方面， ERV 确实比 HRV 要做得好一些，毕竟水分可以保持下来。在热带地区，把室外的大量湿度给挡在外面；在寒带地区，把室外进来的干燥空气进行加湿。也就是说，咱们呢进行气体交换，但是湿度还是少换点。目前我们面前呢是两台机器，左边是 HRV， 右边是 ERV。这两个的差别主要就是说是这个core， 或者呢中文叫做交换舱。交换舱这两个材质是不一样的。像 HRV 它的交换舱是什么呢？这个是金属的铝片的，而这个 ERV 这个交换舱呢是比较透水的一种材质，所以呢在交换的过程中，这个进气和出气是完全分离的。也就是说呢，就像这边这个叶片是从这儿过来的，然后呢第二片的叶片是从底下再过去，这样的话这个通过这个风这个进出，它能实现一个热量交换。而在这边的话是同样的原理，这边是进风，这边是出风。在这个过程中呢，它这个湿度被保持在了这个交换舱里面，因此的话是只有热量的转换，但是没有它这个湿度的转换，湿度最后又保留回去了。感谢多伦多恒制冷暖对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恒制冷暖在大多地区提供制冷供暖、空气净化、生活饮用水净化和屋顶隔热等家居服务，并提供7×24小时的客户支持与售后服务。ERV 也有自身的问题，因为它的这个交换舱介质一般是酯的，在湿润的环境下，4度以上就容易发霉。而 ERV 在热量交换的过程中产生的湿气，这些呢都保存在纸质交换舱里面，时间久了容易产生霉菌。ERV 交换舱发霉是个容易被忽视的问题，网上很少有人谈及，因为这个问题很少有人意识到。一方面，新风系统很少有人知道去维护；另外一方面，
一般人如果没有霉菌过敏，也不会特别注意到霉菌。即便你霉菌过敏，也极少有人会想到是新风系统带来的问题。透过这么层层过滤，那就只剩下那些对霉菌过敏、找问题找到了新风系统、打开交换仓的那些人，这个比例呢就很小了。不少的厂家其实呢也意识到这个问题了，一方面提醒消费者及时更换滤芯儿，另外一方面在材料方面也做了一些研究，于是一些产品呢就采用了防霉的材料。冷凝水带来的问题不只是霉菌，要知道室内外热量交换的过程，如果室外的温度很低，那么这个能量交换的结果就是交换仓的温度低于0度，最后导致交换仓上冻。不管是 HR-V 还是 ER-V， 在这方面都做了不少工作来解决这个问题。还有一些呢带自动化冻模式。不管说是那个 ER-V 还是 HR-V， 它一般呢都会带一个 defrost 功能，就说是解冻的功能嘛。这个是进风的单泡关闭，然后呢它会利用室内的风，因为室内的风它是有温度的，它可以呢把它给进行一个预热，这样就不会上冻。咱们再说回滤芯发霉，有人说了 ER-V 交换仓发霉，难道 HR-V 这个交换仓就不发霉了吗？在这里跟大家科普一下，因为 HR-V 主要的作用是热量交换，介质主要是金属铝或者聚氨酯，这2种材料自身都带防霉的功能，不容易发霉。有些 ER-V 产品也开始采用防霉的高分子膜来做交换仓，因此呢选择的时候最好要注意一下。不管是 HR-V 还是 ER-V， 滤芯都需要定期的清理，一般是2-3个月清理一次，1年更换1-2次，这样才能保障系统的正常工作。相信看到这儿的不少朋友，打开家里的新风系统，一定会被这个滤芯呢给吓到了。不管是 ER-V 还是 HR-V， 基本上绝大多数的房子都是疏于维护的。一般在这种情况下， ER-V 交换仓发霉的几率要比 HR-V 要高很多。毕竟一个新风系统主要就是靠交换仓来完成能量交换的，更换一个交换仓基本上跟换半台机器差不多了。而 HR-V 自身的交换仓采用的是防霉材料，长时间不清理，机器最多就是换个滤芯儿，交换仓脏了拿下来还可以洗一洗。从维护的角度来讲，我个人更倾向于 HR-V。 新风系统主要使命是换风，耐用不出毛病，少维护少操心才是好产品。如果您的房子比较小，里边住的人多，那么 HR-V 就更是首选了。大夏天的，新风循环为室内提供足够的氧气，空调转动起到降温的作用的同时，还带除湿。2台设备一唱一和，完美的实现了新风和除湿的功能。而到了冬天，人多，空气里的湿度大， HR-V 起到了新风和除湿的作用。 Furnace 暖炉给房子进行供暖，当室内的湿度降下来以后，加湿器进行介入，通过暖风管道给室内进行加湿。如果是大房子住的人少，我觉得呢可以采用高级一些的 HR-V 系统，设定时段来进行通风换气，这样既满足了通风要求，还不至于改变太多的室内湿度。如果您身处的地理环境1年4季室内外温差不大，那么您可以考虑 ER-V。 毕竟系统运行的时候，因为温差不大，不容易产生冷凝水，不像加拿大，冬天和夏天温度能差60多度，冬天室内外的这个温差呢也能达到40-50度。在这种情况下，疏于维护的设备出问题的几率就会很大。在澳洲、美国、德州选用 ER-V 应该没啥问题，但是呢加拿大还是要斟酌一点。如果执意要选择的话，记得一定要辨别一下交换仓的材质，看看是不是防霉的材料。这些经验都是我在工作和生活中进行总结的，希望呢对您有帮助。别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让我们一起帮助更多的人。咱们下期见，拜拜。